我是不会喜欢你的。不要讲这么肯定嘛，搞不好你再给我多一点时间，你就会喜欢我，对不对？你喜不喜欢吃凤梨吗？我喜不喜欢吃凤梨关你什么事？因为我想多了解你啊。那我以前交了一个女朋友，然后我们在一起5年，可是之后呢，她跟我分手，因为她说我根本就不了解她，所以我想多多了解你啊。不会了解我的，我让我了解你没有关系啊，可是你可以了解我，对不对？你喜欢什么样的男人吗？其实了解一个人并不代表什么，人是会变的，今天他喜欢凤梨，明天他可以喜欢别的。